大家好，我是马克杯，欢迎到 CSC。 那今天呢，我们要继续我们的预测地和多人生存。然后，哎，不要打我啦！我们这集要来跟枯宫来对决。你在哪里？枯宫，枯宫，枯宫。两颗壳，两颗干嘛呀？嘿，哈哈，哈哈，哈哈，哎，我要死了，我要死了，我只剩半滴血。不要射我！不要射我！我只剩……不要射！不要射我！我要没命了啦！欸，你看我的村庄，感觉不错欸。这样看感觉很不错欸。Pumpkin Garden 南瓜农场，好小一个。哎，欸，哦，哎，欸，哦，哎，欸，谁打我？不干我的事，不干我的事。啊！哦，哦。我尖叫了！哎，我输了。我躲起来了。他我呢？嘿，hey， 打到了。哎，欸，我又打到了，欸，我太神了，耶，yeah！ DS 是什么意思啊？没有啊，笑啊笑。好，我来找枯宫来射了。哎，有水对不对？哈？有水对不对？有水有水。我差点以为会摔死。我要来找枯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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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空空空空。哎，欸，那个玉米，啊，你在瞭望台上对不对？对啊。你可以帮我看一下附近哪里有枯宫吗？有啊，在我家。你看一下在我的哪边，不要射我啦。哦，我看到了。
看到希望有50公尺。天哪，那边有啊，不行，不要突然站在我前面，我射不到啊。这边有啊。哪边？这边。我的哪边？你的在哪？就是你往后走。我往后走。好的，然后往你的左边。左边、啊。嗯，走。我、哦、看到了。对，就是。会。射太近。哎，怎么射不到？真是的。啊！我射不到哎，不可能，不可能。哎，有一只生成了。哎，射到了，射到了，射到了。只怕跑掉了。为什么都射不到他、啊？天哪！他我说的，好难看。我射不到他耶。然后他消失了。我射不到枯弓，怎么可能？我没有箭了，我没有箭了，我没有箭死了。谢谢。Go to sleep， 干嘛？我们要射枯弓哎。sleep 是什么 ？sleep 睡觉啊。啊啊！哎哦。蒲公，蒲公，没有蒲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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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！哎，这么近就有一只了。等一下，我要射蒲公。蒲公英，在我这里吗？他我。哦，射到了。有吗？有没中啊？我刚才射到一箭了。我从这边打铁巨人，他会打我。我不知道。我根本不知道你在哪边。要往哪方面？啊！我、哦、没有，我没有攻，我没有箭矢了。帮我把我清掉这个。我箭矢都射完了。拿去，我这里有。你在哪里啊？在望台上。哎、欸，这么近就有故宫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有只枯弓，有只枯弓，有只枯弓在射我。哎、欸，你不哦哦哦，看到了。OK。叫枯弓，枯弓，枯弓。有只枯弓卡在这边。卡在
就是马厩的后面。啊！不要，我跑下去。加油！妈的！好东西。我被偷袭了！我被偷袭了！我被偷袭了！等下我要射死他！我要射死他！只不过这距离好像太近了。对，太近了。哎，我的弓呢？在我这里。在我这里，在我这里。给我。哇，50公尺哎、欸，这这么远。我的萝卜。啊啊！我被僵尸打，我赶快捡我的东西。可恶，还以为时间够，死僵尸。我要杀死你，杀死你，邪恶的东西。哇，东西又喷满地。可以做钻石，天啊！做，先不要吧。好吧。那我做黄金库库。快要早上了。啊、哦，有安德哎、欸，有两只安德哎、欸。有两只安德哎、欸，在那个南瓜农场那边。我先穿一下装。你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这里。什么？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家里。家里。家里。是。哦，有掉眼没有？这边还有一只，还有另外一只。哪里？他在，他已经被激怒了。有哭工哎、欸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先等一下，先解决他。不见了，他瞬移掉了。哎、欸，你现在玩什么地图？现在吗？我说以后。应该是这个啊。这里，哎，不见了。除了以后，哎，你说这个地图玩完吗？对啊。还有飘飘岛啊。你要玩目光。目光看看有没有。哦，我觉得目光不要，大家会很想。我跳过来。嗯。我们来杀铁巨人。来杀铁巨人。南瓜块我不知道哎、欸。铁巨人，铁巨人。知道啊。知道的话，打在那个阿基。哎、欸，不是有铁巨人吗？奇怪了。听不懂英文。哦，被杀掉了。
铁巨人被杀掉了。哦，南瓜太多了。南瓜。他没食物，我先去种田。没食物，有刘麦琪啊。知道。发一些图片啊。汤姆在我房间下吗？不知道。不打我了啦。电脑。啊，动作超慢的耶！快打我啦！我几乎根本没在动耶。有啊。我说我这样子啊，动作超级慢的。不要去打我啦！我血都没了。快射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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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听。啊！哎，可以怕。谁打我？什么声音？我是弹琴帽，然后。我的东西被捡走了。你完蛋了！哎，我的桶子嘞！不要再来了啦！哦，我又着急。我的水桶不见了，我的水桶被谁吸走了？谁会要你的东
最后一个，这喝药水的混蛋，我死了啦！好了，我决定了。我决定了。怎么样？你不准用我们雪人哦。谁没事做一本书啊？烦死人了！好了，我把祸害解决掉了。哎、欸，你关服了？我没有关。哇塞，整个大破土哎！破土？对啊，太酷了吧！你在哪里？我在那个……你 TP 到堂堂那边去哦？没有，我在这里。你在哪里？那个瞭望台那边。哦，破土吗？因为我刚才打堂堂 TP 到999-60-70999的地方去。那是哪？等一下，我会为你开创之后再飞，没有破土啊！啊，你想听啥？你再来啊！干嘛在欺负他？他在欺负我嘞！你们两个都是。你就看他们这样没有讲话，你就欺负。明明是你们两个在欺负我。OP。
你干嘛？没有，他不是要你 OP 他吗？那你看我把他打死。我没有把他打死啊。都这样 ，OP 我啊！我现在被追杀。你不 OP 我就拿钻石丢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这么珍贵的东西啊，啊不都吸你们的？好多乐趣。就勇敢面对，不要拿 OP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有，你有本事你就。我有怎样？不要拿 OP。你有本事就不要拿 OP。哎，你们有本事就不要联手。我们没有联手啊。最好啊，你们两个一直在打我。我是好朋友，我没有联手。为什么在打？就只能喝隐形药水了，你要开创一下。